阮所你减算为了，做的阮所逐项算来记，阮当满心感谢上帝大副歌主的阮所，做的阮所你着算着笑，做的阮所你减算为了，做的阮所逐项算来记，阮当满心感谢上帝大慈悲。这是今年2018最后一个主日。在过去的一年当中，上帝如何引导你我的脚步？这是一个数算恩典的时刻。望咱大家人三甲来想来算，上帝怎样在过去一年的中间，甲咱三甲同在，真侪石盘，他是磐石，让我们站在他的磐石上。咱过来看最后一首诗645首。645首，咱就来吟诗阿乐主上帝。这是咱长老教会的诗歌哈，来。真欢喜，咱就来吟诗阿乐主上帝。咱着来吟诗阿乐主上帝，叫做大欢喜的声，叫做大欢喜的声，阿乐亲叫咱的石盘，阿乐亲叫咱的石盘，咱三甲到主的面前，咱三甲。感谢恩典，感谢恩典，感谢恩典啊！咱三甲欢呼，到主的面前，咱三甲到主的面前，感谢恩典，感谢恩典，感谢恩典。上帝接受咱的学乐，咱用欢喜的心，准备来开始今仔日的礼拜。咱听候诗班。咱三甲来祈祷。是阮的主上帝，阮用欢喜的心来到伫你的面前。你是阮的日头，你是阮的光，你是阮的石盘，你是阮的救主。感谢你创造这个天，创造这个地，
互阮伫你的面前会当来享受你的恩典。阮感谢你，伫最后一礼拜2018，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谢谢你，让我们在这里聚集，来数算你的恩典。今天我们也很高兴，自从我们在你面前常常在电视上看到的一个你用救恩的手带领的一个我们的弟兄志宏兄，伊要伫阮的中间分享上帝你对于因带的恩典的年。盼望今天真的就是我们每一个人在数算上帝恩典的时刻。谢谢你，当我们来到你的面前的时候，上帝啊，愿你用你的话来养育阮。愿你用你的大权能继续来引导阮头前的路站，阮就要进入这个礼拜。所有伫你的面前的侍奉者，阮的手所做的工，我们的口所说的每一句话，为了荣耀，也为了建造，我们这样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OK， 咱闭办咱的心。亲爱的兄弟，平安！平安！今仔日是2018年头尾一个主日礼拜，感谢主的恩典。咱回顾过去，咱仰望未来，咱拢有信心，靠主平安，明年一定更较好。恁讲好无？好！好，咱即马要将即份祝福，甲将即份期待，甲咱身躯边的人相甲分享。咱要甲伊讲，靠主平安，明年一定更较好。我们要跟我们身边的人互相祝福，我们要彼此对说，靠主平安，明年一定会更好。是的，是的，感谢主。春夏秋冬，岁月流转，一年冬的脚步，感谢主的恩典。想使咱今仔日会当自入伫咧施恩宝座前，献上咱最敬虔的敬拜甲感谢。在至高之处，荣耀归于神；在地上，平安归于神所喜悦的人。现在我们要一起来歌唱赞美，咱要做阵来吟诗而乐。我主上帝，你真伟大。我主上帝，我若想就若望影，你的成就所做一切工程，看见星星，搁听见雷的响声，宇宙充满你奇妙的工程，我心出声。阿罗上帝生命，你真伟大，何等伟大！我心出声，阿罗上帝生命，你真伟大，何等伟大！主啊，我神，我每逢举目。你手所造一切奇妙大功，看见星宿，又听到隆隆雷声，你的大能淹满了宇宙中。我灵歌唱，赞美救主我神，你真伟大。何等伟大！
歌唱，赞美救主我神，你真伟大，何等伟大！我心出声，我心出声，我落上帝生命，你真伟大，何等伟大！我心出声，我落上帝生命，你真伟大，何等伟大！你真伟大，何等伟大！生命的脚步，一步搁一步，不管是坎坷也是平坦，拢是上帝看成的稳定道路。感谢神的大能，一路引领，是我们脚前的灯，是我们路上的光。不管高山或低谷，都有神满满的祝福，一步一步都是脂油滴满的恩典之路。你是我的主，引我走正义路。高山或低谷，都是你在保护。万人中唯独你爱我，认识我，永远不变的应许，这一生都是祝福。一步又一步，这是恩典之路。你爱，你手，将我紧紧抓住。一步又一步，这是盼望之路。你爱，你手，牵引我走这人生路。你是我的主，引我走正义路。高山或低谷，都是你在保护。万人中唯独你爱我，认识我，永远不变的应许，这一生都是祝福。一步又一步，这是恩典之路。你爱，你手，将我紧紧抓住。一步又一步，这是盼望之路。你爱，你手，牵引我走这人生路。你爱，你手，牵引我走这人生路。行过风霜，咱感谢有主亲手拭去咱的目屎；行过风影，咱嘛感谢有主亲手安搭咱受伤惊吓的心。感谢主的恩典甲怜悯，诚做咱每一天的活课甲帮助。不管伫什么时阵，咱拢要安尼呼求：主啊，看顾我，伫我需要你的每一天。主啊，看顾我，每一天我需要你。
让我坦然无惧来到施恩座前，用心灵诚实寻求你。亲爱的天父，我何等地需要你，需要更多你的同在，在我生命。让我坦然无惧来到施恩座前，用心灵诚实寻求你。亲爱的天父，我何等地需要你，需要更多你的同在，在我生命。每一天，我需要你，你话语如甘霖。每时刻，我需要你，圣灵如雨降临。每一天，我需要你，你话语如甘霖。每时刻，我需要你，圣灵如雨降临。这是我的祷告，愿我生命单单归荣耀给你，耶稣。这是我的呼求，每天都更爱你，永不失去起初爱你的心。这是我的祷告，愿我生命单单归荣耀给你，耶稣。这是我的呼求，每天都更爱你，永不失去起初爱你的心。尽管坦然无惧来到施恩座前，把你的软弱交托给上帝，勇敢甲主呼求：主啊，我需要你，我需要你看顾我的每一天，我需要你在每一天，在每一个时刻。每一天，我需要你，你话语如甘霖。每时刻，我需要你，圣灵如雨降临。这是我的祷告，愿我生命单单归荣耀给你，耶稣。这是我的呼求，每天都更爱你，永不失去起初爱你的心，永不失去起初爱你的心。阿门。会众请起立，会众请起立。
来啊！咱着向耶和华唱歌，学乐称赞拯救咱的保护者。咱着用感谢来到伊的面前，着用诗歌向伊出欢喜的声，因为耶和华是大的上帝，是大的王，是赢过一切生命的大君王。这是请咱同齐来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使徒圣经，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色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比列岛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过活上天，但坐伫全能的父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堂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的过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这时，请咱有缘徛地，请王牧师带咱来做学乐甲感谢的祈祷。来呀，全队拢着向耶和华唱学乐的诗歌。喜欢的主上帝，我们满心感谢来到你的面前，从东西南北大家聚集在这里。今天我们要在你的面前数算神的恩典，人一生的年岁都在你的慈爱当中。感谢你做阮的石盘，你做阮的日头，你做阮的午梦。人生不如意，10项有8、9项。总是感谢上帝，是你恩典的手一步一步引带阮。现在是2018年最后一个主日，在过去的日子，阮感谢上帝听阮的祈祷。我们在苦难无助的时候，我们呼求，我们感谢上帝，真的伸出你的手，你大全能的膀臂引导我们一步一步走过。到了这个年岁的终了，谢谢你用你慈爱的手，你用恩典做年冬的绵流来引带祝福。今仔日阮聚集伫这个所在，要用欢喜的心，甲你所特别敬调、特别恩待邓志宏弟兄，三甲日来遮，过来算小。上帝，你知影伫伊的身上最正拯救起造的工，互伊的性命会当诚侪荣耀上帝，保养福音利益人的性命。上帝啊，我嘛恳求你帮助阮，让我们每一个人受你爱子耶稣救赎的每一个人，没有一个生命是白白空占土地的。每一个人真的都在你的面前找到一个位置，在那里结实累累荣耀上主的恩典。上帝啊，愿你的圣灵充满这个会众，愿你的爱充满每一个人的心里，让我来到你的面前，真的就是渴慕你的话语，渴慕你的新生命的再现。谢谢，把我们今天的敬拜献在你的面前，最芳芳的祭司。这个时，我们用主耶稣教示我们的祈祷文，用主耶稣教导我们的主导文，同声祈祷讲：愿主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成，伫地呢，亲像伫天呢。阮的日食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地去，就救阮脱离迄个歹个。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请坐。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主愿平安。
即时毋则是请坐牧师人来脱册吼。来，咱即阵请华语堂诗班来献诗。华语堂诗班要献唱的诗歌是《活出爱》。多谢华语堂诗班献唱美妙的歌声，咱的指挥是阮老师吼，阮长老，伊个身体健康回到真好，随转来唱诗班指挥。来，即时咱来读圣经，恭听上帝话命的话。今仔日的圣经是记载伫旧约诗篇65篇11至13节。诗篇65篇11至13节，我先用台语和日版来读，请咱来听。你用你的恩典做年冬的冕旒，你经过的路有油得滴，连旷野的草坡都有油得滴。山头用欢喜做大来下，草仔坡用羊群做衫来穿，山谷
有五国做外套来满，因拢欢喜出声吟诗。我来读华语和合本。你以恩典为年岁的冠冕，你的路径都滴下脂油，滴在旷野的草场上。小山以欢乐束腰，桥场以羊群为衣，山谷中也长满了五谷，这一切都欢呼歌唱。另外，现代中文译本也不错，我用现代中文译本来念一次。你赐福使年岁丰收，你足迹所及，百物富饶。牧场上牛羊成群，山岭间欢声载道，牛羊满山遍野，谷物满坑满谷，万象欢呼歌唱。以上，愿上帝将伊的话刻在咱的心，也愿上帝赐福记若听，搁去行伊的话的人。搁来金句朗读，咱三角来念本礼拜的金句。本礼拜的金句是诗篇90篇12节。咱先用台语来读，请咱同齐来读。求你教示阮怎样算家己的日子，互阮得到智慧的心。搁读一遍。求你教示阮怎样算家己的日子，互阮得到你智慧的心。华语部分我们来念2次哈。求你指教我们怎样数算自己的日子，好叫我们得着智慧的心。再一次，求你指教我们怎样数算自己的日子，好叫我们得着智慧的心。过来英语看有的人家己看哈。这时阵请妇女团契来献诗学乐。妇女团契今仔日要献的诗歌是一件礼物。指挥是张惠聪老师。
生命有限哈，时光会走，如果你不珍惜，会永不回头。多谢咱妇女团契美妙的歌声，带咱学到上帝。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大家新年恭喜！今仔日12月30日是2018年的最後一個禮拜日，也是咱永福教會的福音主日。有一個牧師，伫我讀彰化高中的時陣，是我的學弟，叫做阿財啊，真好膽，敢叫我來徛咧遮，唔驚我漏氣啊。因為徛伫遮吼，聽講毋是長老，無就是執事，啊無嘛團契的會長，啊我什麼都不是。但是伫40幾年前，有一個牧師叫做柯文忠牧師，也佫較好膽。伫我讀高中16、17歲的時陣，嘛叫我徛伫遮。即嘛2018年60、70歲啊，再厝過來徛伫遮，迄個感覺上無啥共啊。因為阿財牧師講，今仔日的福音主日的講員是鄧志宏先生，我大學的同學，啊由我來介紹比較較好勢。阿財牧師佫講，徛伫遮這是小會通過的呢，講 OK 呢，我慎重的呢吼。講到阮這個同學吼，坐伫頭前，鄧志宏先生，伊佇演藝界走總40年，有關伊佇演藝界的經歷，牧師愛咱的幹事玉婷去 Google 有一寡物件，有印伫咱的週報下表面。這鄧志宏大家應參考吼，各位兄弟。鄧志宏伊佇電視歌廳秀場是非常受歡迎啊！拄則入來的時陣，就有人佇咧講啊，我佇電視台看到，啊，我佇客家電台看到你咧演戲，係對。鄧志宏佇電視模仿節目人物介有名，伊當佇咧紅的時陣哦。聽講伫台北市坐計程車攏免錢啊！我紅咧，尤其模仿嗰個電視嘅遐個政治人物，但是伊嘛捌落魄過啊，捌幾多年無頭路，用要無飯通食。啊！佇迄個時陣，伊去拄着孫越啊，孫越是伊嘅精神導師，啊孫越就叫伊設計去做公益，去醫館啦，去監獄啦。養護院啦，啊是教會啦，所以從此伊的性命總變無。迄演藝人員有當時啊攏外火咧，笑啊真啊！後來伊就去加拿大吼，去牧師嘅迄個，是毋是牧師甲介紹？去加拿大學迄個腹語，腹語是啥？腹語就是用巴肚講話啊，用巴肚講話。你捌看啊？伊是台灣的第一個人啊！目前嘛，敢若親像伊一個爾。伊喙言講話，啊，巴肚嘛言講話，等下咱才甲看，好，等下看。伊嘛演過電視啊，電視劇伊是得迄個廣播金鐘獎最佳男配角呢。即起來講做最佳男配角。啊，閣有阮即個同學吼，佇3年前食到64、65歲，才頭一擺結婚啊。真誒呢，頭一擺呢，頭一遍呢，食到64、65歲，對無？頭咧咧，打起來看嘛。真誒哦，是真誒哦。但是聽講咱有一個叫做阿財牧師，伊食到64、65歲才結婚對無？人做阿公誒年紀啊，咱有一個阿財牧師50幾歲就做阿公啊，佫做甲歡喜甲，對無？啊。講到鄧志宏，伊是阮細心團契困做會同學之中年紀上老的一個啦，所以阮攏叫伊老鄧老鄧。阮團契有幾個困做會，啊，其中幾個攏已經做牧師、做長老執事，剩阮兩個上落練啊。佇電視界，我佇廣播界。啊，不過伊真好，伊個信用基礎真栽，所以佇伊落練的時陣，雖然拄着孫越。孫越甲笑講：啊，你這世人會得憂鬱症啊！但是伊甲回答講：袂，我信仰的基礎真栽，後來果然無錯吼，證明伊的信仰袂歹。老鄧佇40幾年前迄個年代吼，伊是一個非典型的基督徒，
什么叫非典型基督徒？人阮伫宿舍拢嘛真安静啊，但是伊若入来吼，都袂得啦。毋是唱歌，无就拍鼓，啊无就背圣经。唱歌算真好听，伊是男高音哦，吼真好听，等下再叫伊唱一下。啊，若拍鼓实在有够歹听，足吵的，啊佫爱拍，无来咱华语堂练习。真正足吵的，阮规个同学拢足甲嫌的，啊伊嘛是照拍。啊，毋过伊背圣经真厉害啊！伊上爱背，我印象上深的，就是迄个保罗哈，阮遮嘛有一个保罗，保罗讲的那美好的仗，我已经打过了，那该跑的路已跑尽了，当信的道已经守住了，对吧？迄阵才20外岁啊，我较会甲亏啊！你20外岁啊，你嘛加无2岁啊？你是先打过什么美好的仗？好，后来细心毕业了后，伊就直接进入演艺界，啊，我去做兵，做兵了入广播界，到即马40年啊。这40几年后的今仔日，伊来到咱永福教会，我要想看，要听看伊到底是打了什么美好的仗。即马应该有资格通讲啊。所以伊今仔日的题目就叫做《浮生演艺40年神的恩典》。大家讲做艺界人生浮浮沉沉40年，见证上帝的恩典。哈，来，老邓先生，即马将时间交予你，甲你的翁啊，伊要谈台卡就好哈。伊讲要谈遐，伊讲这台顶毋是随便人徛的啦，所以要谈遐，无事足好打。好。你也下来，不要让我腹背受敌啊！各位亲爱的弟兄姊妹们，大家平安，大家搞早。9点半的聚会，我希望等者我若讲话，唔通有人听到拢困去安尼啊。这个长老会是有历史的教会，上个礼拜我在花坛的长老会，我想产生所在。结果一看，哇，遮水的礼拜堂，今仔日来永福教会嘛是看到讲，哇，这个教会也是很漂亮的，所以你们很幸福，在遮尔好的所在咧聚会。台北，尤其是台北，哇，真侪教会拢伫地下室，啊无伫大楼内底，迄叫压插的，然后那个我很喜欢挑高的空间，那个如果很压迫的地方。我会不舒服，所以这个大家要珍惜这个地方，要常常来这里享受上帝的恩典。我跟长老会的渊源就是我年轻的时候，我在南台中，我在信义会的基督堂，在那里聚会，旁边有2个教会，一个是浸信会的恩光堂，一个就是忠孝路长老会。那个现在王牧师呢，退休的王牧师那教会，我的同学罗龙斌的教会，罗龙斌现在是李春生纪念教会的牧师。那个时候呢，我在信义会聚会，有一摆我好奇嘛，我就去长老会去个看卖咧，哇，一个入去尔才惊到，迄圣歌队唱歌足好听的，哇，那个时候真的是我很震撼，所以我后来回去。跟教会的牧师说，我们也要来唱4部的，我嘛要来唱4部的吼。啊，结果就自迄当中开始，教会再去想办法，大家去读舞蹈啊，五线谱，这也造成了我后来在演艺圈，我有一个乡音4重唱，我可以看五线谱啊。这个台湾的演艺圈会看五线谱的凤毛麟角。太少了，我们算是因为教会的栽培，所以我们在音乐上也比一般的人要强，所以希望朋友们在永福教会要好好的聚会，珍惜这个地方。我要先做一个调查哈，咱做一个民意调查，真正捌我的请举手，真正捌我，多谢啊。真不幸啊！举手的拢有血啊！哎呀，
当然呢啊，法苍苍，事茫茫啊，这个人生过得很快。这个认识我的也都是上年纪的，那个大概40岁以下的都不知道邓某人是干什么的，是吧？不过呢，也有很多教会啊，这个对我也是很欢迎。我常常去教会做见证，到了门口，我告诉你，有一次去嘉义的圣教会不得了了，铺上红地毯，啊，整个教会的人在门口迎接。哦，欢迎欢迎！哦，国宝来啊！国宝来啊！国宝啊！邓老师是国宝，哎呦，把我给吓的！我这一下计程车还要走红毯，我说你们也太隆重啊！红毯不拒绝了，因为红毯一辈子也走不到几次，是吧？但是你们不要叫我国宝啊，唔通叫国宝叫国宝，还拍个掉啊！是安怎？叫国宝都死得早啊！哎呦天哪！海角7号电影有看无？内底有一个讲，迄台词就是我国宝呢，啊大贤啊，迄个毛伯啊，哇，哦，迄本来好野人，网界啊好野人，无代无志，那他其实过得很悠闲的日子，就在大树底下下棋、弹琴、聊聊天，他就过那样的日子，喝茶。忽然有一天，魏德胜就找他去拍电影，砰一下，《海角7号》红起来了，金马奖还得奖，那好像是最佳新人还是什么，我忘了，反正他就是很出风头了。然后他觉得掌声很迷人，后来爆声就迷人诶，自伊当中开始在咧拍电影、拍戏啊，日啊拍，暝啊拍，无所不至，一直拍到落尾，嘣窜起来啊，猝死，心肌梗塞啊，要不然就是脑干有中风了，所以不要叫国宝，叫国宝都死得早啊！这千万不要。他说好了，那就不叫你国宝吧，叫大师。我说也不要，叫大师，大事不妙啊，别使。哎呀，李国修这么是天顶啊，所以叫邓弟兄就好啊，剩的迄拢是空虚的，迄拢是世间人给你安上的头衔，那个不重要。最重要的，你要做什么？上帝的儿女啊！你要做上帝的儿女，你要当基督徒，你身上要有他的印记。保罗说：“从今以后，人都不要干扰我，因为我身上带着耶稣的印记啊！”所以，我们最重要的，一定要做上帝的儿女，好好的做他的儿女，你不会吃亏的。在之前，我曾经看过一个报道。哇！迄一个牧师查某诶，伊讲，信耶稣会得到足侪好处。你们应该都看过这个报道，网络上还是怎么样？有一个牧师，信耶稣摕到旋石，哇！天崩拍开旋石，骹大棒变起来旋石。那照伊安尼讲，我10个手指拢爱应当爱有旋石啊。结果较紧，信耶稣12岁洗礼较紧，也毋捌半个旋石啊。不是的，信耶稣不是得钻石，绝对不是，绝对不是。今仔日若头一出来个教会，你讲信耶稣什么好处？照你讲，信耶稣无啥好处啊。信耶稣唯一的好处，我40当伫演艺界，我洗礼较紧，遮侪当过啊。总结论信耶稣得什么最大的好处？你知道吗？得智慧啊。我们基督徒是全世界最聪明的一群人，因为灾难来的时候，我们知道怎么解决。你跟你的家人处不好的时候，你知道怎么解决；你在职场上不好的时候，你知道怎么解决；你在球场上打不好的时候，你知道怎么解决；你考试如果考得不好的时候，你会知道怎么解决，因为你有上帝，你有主耶稣的同在。所以我们最大的好处是得智慧。所以在这个2018年最后的一个主日，我来这里跟大家分享，无非只是想告诉你说，甲各位苦口婆心再一次甲各位讲，信耶稣得到是什么？上大的好处，智慧智慧。你是以恩典作为年岁的冠冕，这个路径滴满了滴满，然后小山欢乐束腰，
草场羊群为一，五谷丰收，所有的声音都是欢唱的声音。2018年，我不知道你过得怎么样，我不晓得你的光景怎么样，但是回到主耶稣的面前，你会去数算他的恩典，神与你同在，你在往后的日子必定要蒙福，要得到他的祝福。那么这个在诗篇的90篇啊，那也是我人生的一个写照，我们大家的写照。因为神人摩西的祷告第90篇那里讲说，人的一生可以怎么样？到70，哪较勇敢的安怎？80。哎呀，但是下面写的很消极，说其中所经qua的不过是劳苦愁烦，转眼成空。哇，恁基督徒拢读这么啊虚礼的文章，拢读这么虚礼的，你讲这是上帝的话，好你家在后边跟咱讲啥？今天有读到了，哇！求主让我们怎么样，懂得如何数算我们的日子，好叫我们得着智慧的心。所以智慧非常的重要，智慧可以解决一切的困难。当然，这个智慧是上帝给的智慧，而不是你爸妈说啊，他给你很好的遗传，他给你很好的 DNA， 很好的这个基因，那个当然也是很重要的一部分。但是更重要的，你要信耶稣，得他所赏赐你的智慧。40年来，还有在演艺圈的奋斗，在我人生的过程里面，我信耶稣的过程里面，我最高兴的就是我得到了智慧。各位，我再问一个问题，恁感觉我生了啥款？我这红仔面啥款？啊？爱讲实在话啊！安尼啊，佫讲缘投的哈。好，我早就已经调查过啊，中华这世界上界有圣神3个地的这间教会，竟然公开讲讲白贼。我透可能缘投，因为旁听唔通旁这些我一点都不好，不是很好看的。我长得是一张普通脸，大众脸这个真正好看的是金城武、刘德华，是吧？就是这些人，我们长得太普通了。但是我这个样子要到演艺圈，那是非常困难的。40年过去了，我告诉你，我还在演艺圈。那是为什么？是因为上帝给我智慧。我要没智慧，那一天都不能混。我一到演艺圈，我是，再调查一下，认识乡音四重唱的举手。那就更老了啊！哎呀，这是唐朝的事情啊。我1978年组乡音四重唱进演艺圈。我为什么要到演艺圈？其实我的第一志愿不是要当演艺圈的，我读的是电影没有错，但是呢，我从来没有想过我要在幕前。我喜欢当导演因为我知道我长得不好看嘛，那秦汉、秦祥林，我们怎么去跟他拼呢？我们当导演，对吧？也还可以骂他们，对吧？导演可以骂人，对吧？结果我年轻的时候，我是要当传道人。我想当的是牧师，因为在唐宗荣牧师第一次来台湾布道，就是在台中女中的礼堂做培灵布道大会。那时候我正好要考大学我在台中2中，我准备考大学。哎呀，读书读得昏天黑地的，是吧？我记得我考大学后来的那3个月没有上床睡觉过，都是在书桌前就趴着就睡，醒了就念，就是这样。那妈妈说读书读得这么辛苦，去放松一下。那个唐牧师听说讲道讲得不错，我们就去听听。哎呀，那天我们就去了。这个很多。那天下午呢是对青年的布道，对青年人布道。他布道讲什么题目呢？就是希望年轻人全时间服侍，奉献自己给上帝然后去做全时间的传道。庄稼已经发白了要收的庄稼多，做工的人少，你们要不要做主的工人？那天他讲的大概就是这样。哎呀，我听着讲感动，
哇，落尾迄个唐牧师就是带你讲，要奉献的吼，要献身的啊，要甲做上帝的工的来，甲我徛出来，来头前吼，我甲恁祝福，甲恁祈祷。哎呀，我听了也是泪流满面，我就起身也跟着就往前走了。吼，我妈妈伫后壁在甲我叫啊，哎呦，囝诶，转来转来，哎呦，回来回来，他就拉着我。哎呀，你这是甲上帝拍客用诶。这3印类吼都无反悔啊！你搁考虑者，你搁考虑者啊！我讲妈妈无考虑啊，我就拼去头前啊！遮侪当过去啊，好佳哉我无做牧师啊！上帝因带无同款，他的带领不一样。那是因为我在家是长子啊，我当兵回来之后，我家经济上有困难，我爸爸丢掉了他的工作，妈妈又是个家庭主妇。所以我必须要去赚钱，赚钱想法那个时候很简单，来去唱歌做歌星，唱歌较容易趁钱，所以我再去租一个四重唱。四重唱的基础就是你也要看黑豆啊，迄歌4部啊，我唱 first ten 啊，你看上面顶，好佳哉，咱也要看啊，些人唱歌，相信送上很快就得到名声，很快的受到观众的欢迎，因为我们唱的真的很好。然后我跟我弟弟邓志浩，还有另外2个朋友，一个天韵歌声的，一个是艺专的高材生啊，我们4个人就唱得很好。但是6年以后就结束了，因为我弟弟就这个当主唱的人不唱了，就走了啊。这个干嘛呢？谈恋爱去了啊。所以再怎么伟大的合唱团，一旦女人介入，就是他灭亡的时候啊。所以合唱团的结束啊。4重唱就拜拜奥主啊，奥主了，我继续留伫演艺界。我要创啥？我要来做主持人啊！这每当唱歌做主持总是会使吧？主持人哇，看起来也很了不起啊！花全场安尼，大家拢看伊的人就甲我讲啊，你若要做主持人，台语有诸葛亮，国语有李米兰啊，李米兰知道吧？我就去找他。我就找倪敏然啊，然后叫什么名字啊？邓志宏。邓志宏，哎呦，邓志宏，哇，不会红啊！第一句话就是不会红啊，美昂，你这个名字一看就是当老师的嘛，你去国中当代课老师，他们现在缺老师，你不要来当主持人，你不行。我心里想，你还真看不起人，我当老师还不能当正式的啊，还当代课的是吧？看人足无的，结果这个，我说那这样子嘛，邓志宏名字不行的话，大哥帮我取个艺名嘛，艺人有艺名，你拜托你给他好一个名，什么张飞啊，遐拢以好名，金鳌岗好名，讲哎呦，人家叫张飞，那你能叫什么？你能叫刘备啊？我这样答出来就是蹦恰恰，无你个叫基鲁巴，不行体统啊，好啊，不要紧啊。所以我没有艺名，我就用邓志宏，我就用我的本名。所以一支草一点路，上帝给咱什么智慧嘛？上帝给智慧，所以我在演艺圈可以待下来啊。那我的智慧，我告诉你，人家涨价是怎么涨价？艺人涨价，薪价那边要较悬是用什么办法？拍电视嘛，电视收视率然后你薪价就起来，无你就唱歌，歌若红，你薪价就无共款。主持人要安怎迄落？我若要徛到李敏然、张飞的迄个地位，啊是要徛诸葛亮迄个地位，哎呦呀，足困难的。主持人是最难的一个行业。我们刘芬达弟兄今天要私会，紧张的不得了。这2、3天老是电话骚扰，弟兄啊，你我唔捌私会呢，这唔代表哪？我卖紧张嘛，你交给上帝啊，对吧？这个不要紧张。但是当主持人真的很困难，想要凭着主持人去把身价翻上来的话，难上加难。我记得那个叫做既期待又怕受伤害。我头一次徛去歌厅。我在台北有一个歌厅叫做狮子林就西宁南路那边。在台北当时呢是80年、90年代的话，
你爱徛太阳城夜总会，还是东王夜总会？这两间。若来台中，你爱徛联美歌厅、迪士尼、高雄拿宝石，台南歌厅，剩的拢是无重要的我去狮子林歌厅，我会记得，那后来倪敏然跟我讲，好啦，看你这么喜欢，那我就带你这个到歌厅去一下吧。你就跟着我1个月，1个月以后你就放生就放生，自己想办法。那1个月，承蒙倪敏然的厚爱，跟老板讲说，有一个年轻的还不错，你用用看。去狮子林大歌厅，我们去这个做主持人。哎呀，头一天上班非常兴奋，上台，我会告诉你，结果呢，第一天上班，第一天就出事头一场下昼场，歌厅3场，下昼1场，暗时2场。头一场我去哩哎呦，一个播报就出代志欢迎观众朋友光临塞亚那大歌厅，毋知安尼毋知对，结果我讲报成，欢迎观众光临塞亚那大歌厅，哇不得了塞亚那甲塞亚那差足济呢。迄后台主任咧，乒乒乓乓冲来后台，叫到无一块好诶！你知影甩啊哪是偌歹听无？查某强那生甩啊是啥物情形？你知无？倪敏然在旁边就帮我求情。在头一天上班，大姑娘上花轿，没有不紧张的这我第一天就差一点砍头了那个一天是1500块钱，1个礼拜赚10500块。再扣税，大概剩不到1万块，但是不是每天有如果每天有还可以，是你这个礼拜做完，下礼拜去哪里不知道。所以我在80年代，我常常一觉醒来，我就要我的爱讲我妈妈好一个骗，讲妈妈，因为我都睡到差不多中午起来之后扒了一口饭，然后就跟妈妈说，我要跟人谈 case。爱去讲节目下昼我就出去哪有通讲 case 啦拢无可能的代志。我那时候在台北温州街租房子，就在师大那附近，有没有？温州街过去和平东路师范大学那里面有很多那个裱框的，那个青田街那里面有很多那个帮人家裱画裱框的。然后呢，他就摆了一副茶在那里，然后你就可以进去跟那老板聊天。我就在那混。就白喝人家茶，你说到咖啡厅坐一下，身上还没钱，就那个样子。所以在演艺圈想要当主持人翻身拿好价钱非常困难，但是上帝给我们智慧，我们就是一步一步来。我告诉你，我拄则跟你讲，我报无险要抬头，对不？落尾我报无，我就打不入。我钱就打不入，有一次叶启田开店叶启田报道歌王叶启田，哇！诸葛亮跟我2个主持叶启田。我那时候因为在电视百战百胜，稍微有点名号，我已经慢慢的可以站得住，但是身价。我那时候一天3000块，从1500变3000。我先说我怎么变3000。我在太阳城有一天，倪敏然打电话给我，上太阳城，哇，那是1984年的夏天，天哪！终于机会来了嘛，上太阳城，我就不是甩呀哪了来上太阳城很兴奋呢。那天谁的秀？青蛙王子高凌风。签啊俩袂条，专场爆满那种然后去排演，然后呢，我就看着那几个巨星，倪敏然，然后高凌风，然后这个什么蓝玉丽，然后我坐在那边坐了1个晚上，从12点去排演到天亮，都没有叫我要干嘛呢，都没有人理我。然后我想说，那这样倪敏然应该会给我一点台词儿。让我可以在台上用一用嘛。我们主持人很惨的，没有人会帮你去编台词，你要自己想办法。那我那时候心里想，
这么大的场合，这么重要的场合，倪大哥总得给我2、3句可以用吧，是吧？天亮了，走，我带你吃早点，喝豆浆，永和豆浆。哦，大哥还请我吃永和豆浆啊！坐着他的车到了那儿啊，一边喝着豆浆，一直看着他，他也不看我。我说，最后我忍不住，大哥，晚上，那个跟高凌风那一段那个词儿，哦，没词儿，自己想自己想。对，我跟你讲，我讲国语，另外一个叫行风，讲台语。我说那我讲英语。我讲英语啊，你还会讲英语？啊，你用国语红唱，用台语红唱就足困难啦。我是分到英语呢。啊，恁老师的英语好哩啊。英文怎么弄给人家笑呢？哦，我那天回到家，走过来走过去，想说今天晚上好不容易要上太阳城，我要讲英文呢。上帝给我们智慧，在我们的经历里面，还好在世新读书的时候也算蛮用功的，是吧？也总有读一些莎士比亚的剧本啊，总有读一些看看能不能有好用的。那一整天真的是坐立难安。最后到了太阳城，终于要上场了。8点钟的时候，那个巨星叫高凌风的，走进来了。有一个叫邓志宏的谁啊？我说大哥是我。听说你跟我台上有 talk， 我说是。那台上讲什么？我说我想了一点东西，不知道行不行。那你讲给我听。我就把我想好的讲一听。他听完了说不错不错，就拍拍我肩膀，不错。等一下台上就这样，不要紧张，有我在啊。高凌风不错，真的是个大哥。他没有说你是菜鸟，那别上了，那以防万一，你免得你出糗。他不是，他说有我在，你别怕。我告诉你，那天晚上报幕播，我用英语，Ladies and gentlemen, tonight, Sunshine City publicly present the superstar, King of the Flock, Mr. 高凌风，破下个催泪乒乒乓乓。如果你是一只火鸟，他就冲出去了。不得了啊！我用英文报幕呢，我用英语播播。中介 talk， 我上大声起哩，我嘛是甲伊讲英语，结果你知道，讲一个人笑，讲一个人就笑，讲一个人就笑。哇！那天晚上不得了，李敏然在幕的旁边偷看。当我下来的时候，他就打我的后脑勺，3字经他这是3字经、5字经、7字经，然后就打我后脑勺。我跟你讲，这个对不对？一点都不难嘛，不要紧张嘛，很好嘛，很好嘛，很好嘛。很好，很好，很好。我告诉你，接下来发生一个事儿，那个太阳城的老板就找我了。我看你什么学历？世新电影电影啊。我看你跟别的艺人不太一样啊，哪里不一样？你书读了一点啊。我说还好了，还好了。这样吧，你跟我签合约，半年呢。我本来你知道我上太阳城只有3天，为什么只有3天？他是10天的表演，高凌风10天10天，小那我3天呢，因为头前呢小亮哥无闲咧下岗，他是5、6日再加1个礼拜，那个5、6日我就代班，然后后面小亮哥回来他就再接手。小亮哥不用回来了，你不错啊，我就10天都是我了，10天都是我。然后他说我要跟你签约半年。你每天都来太阳城，我前半段都交给你，后面那些大哥大看得起你的或者说我也会交代他们，你跟着学。哇，那1500变多少？3000乘以39万呢？9万人，那1984年1个月9万，你会不会晕船呢？哇，好多钱！哎呦喂呀，天哪！然后我就回去跟他是在中场休息找我嘛，我去跟你们讲说，大哥，老板说他又3字经，又打我，打后脑勺，你什么东西啊？你还不赶快签给他，在他没有后悔之前，赶快去签，赶快去签！你什么东西啊？你1个月拿9万，是吧 ？OK， 赶快去签。
这是智慧，这是智慧。那我3000跳6000怎么跳的？我告诉你，叶启田、K 点啊，康宏、黄西田有个无用啊，但是低高粱、康宏、黄西田我啊，迄两个嘛是咧下岗 ，K 点啊嘛是10天的档期，哇！我这回去哩，人拢用台语咧甲报幕嘛，K 点啊，恁莫可能用别种语言，一定台语的嘛。结果我讲无讲，我甲迄落拍过的讲你练过，滚滚长江东流水，浪花淘尽英雄，是非成败转头空，江山依旧在。叶启田称雄，波多光叶启田发下个催泪，哇！伊一听卡真的鸟呀，哦，可爱的美人的笑容，自即马开始报无容易啊！我得拢免别人报无啊，康宏、黄西田啊免等来啊，我会把他们干掉。然后他带我到全省去巡回，都跟人家讲，点诶6000。头家讲无啦，伊哪有可能摕6000？伊4000、5000我会出去啦，6000我免有可能。伊本来3000尔，结果客人啊，若无定个做主持报幕歹势，我也无爱唱。伊主秀伊讲唱无爱唱，头家要来挡一条，好，我就是6000安尼来。上帝给我们智慧。我6000在跳，1分钟1万块，怎么跳的？我告诉你，政治模仿秀啦，政治模仿，政治模仿安怎来？你知道？真趣味呢。江蕙、费玉清、蔡琴这种大牌，定拢咧歌场拢袂赴，后壁若袂赴，咱台下顶主持人袂当休困呢。别讲结果阿弟就一直摕字条起来。工费还未到，请你搁拖10分钟。安尼话，我着搁拖10分钟，是要哪拖啦？牧师较简单嘛，圣经愈难的编起来，大家读嘛，读无豆解水，时间就好过。好，咱咧台顶爱互笑，爱互欢喜，迄拢开钱的。有一个好一行，我捌看，伊拖40分钟啊，伊已经拖40分钟啊，落尾无法度，麦克放伫台顶讲。我无法度啊！恁放尿，啉一下喙焦咧，后壁工费还未到，40分钟啊，那无法度啊嘛。后来我们也常常碰到这个问题，胡瓜的讲你，小邓啊，想个办法，这样不行啊！我们18般武艺通通都上了，他们还不到，我们难不成要跳火圈吞火球吗？对不对？想个办法，想啊，这个别人不会，我们会的。于是，一语惊醒梦中人。我开始做政治模仿，在80年代的末期开始学俞国华开始的，俞国华、林洋港、陈水扁，尤其是学陈水扁，那不得了了，小小一个立委被我学得红得要命。后来上电视，哎呀，他也红，我也红，所以我变成上计程车不要钱，10部计程车5部不要钱，5台免钱，那拍摄给我给停车。然后身价砰一下子上去了，最高纪录1分钟1万块，20分钟20万降息我讲偌久啊？小看者，教会钱传得好啊，1分钟1万。第21分钟我无用哦，歹势我赶场哦，歹势头家我予你20分钟尔，我算我看会起你哦，20分钟，别人我10分钟我就要走啊，哇，钱甲掠袂牢。我捌去电台，即马主持人就讲，等下电下要赶场呢，恁遮有人要甲载者无？等下下班时间要台北市嘛。我弄完节目一下去，9台计程车在等我，天哪，9台高台，坐我，是到底要坐倒一个？哎哟，要经济较少年的，我歹势路途有较远。经济少年的较敢冲较敢死，我就做他的400几块，坐到遐伊嘛半价无要甲我摕，我讲你嘛帮忙，无摕一半油钱嘛，免啦，我甲我女朋友减食一客孙东宝牛排就有了。那时候最流行叫孙东宝牛排，我就是这样过来的。各位，
回过头来看，哎呀，很好嘛，对不对？在演艺圈啊，我也是一张大众脸。我告诉你，我这张脸很普通，化妆术。化妆画我这个脸，想画谁都方便。我要长得太帅了，反而不能画。你一脸就刘德华，那怎么画嘛？对不对？刘德华就刘德华，金城武就金城武了。啊，你也蹦恰恰也糟了，长得太丑，对吧？你想画成普通也不行。所以我这个脸刚刚好画，画陈水扁就是陈水扁，对吧？画这个什么王建轩就是画李敖就是李敖，所以一弄没顶打。上帝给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一张独一无二的脸，在这个世界上没有其他一张脸更适合你。生命是不会错误的，上帝给的不会错误的。所以在演艺圈，我告诉你，变啊讲四不一没有，但最变讲四不一没有。做总统的真简单。小英的拢做袂好势，都拢无要来问我总统的该管啦。四不一没有听好，不抽烟，不喝酒，不打牌，不熬夜，没有性生活呢，好不好？伊甲因某当然无性生活啊，对吧？还半身不遂。问题是这样活着干什么？活着就是嫌挤，嫌挤嫌多了，钱就进来了，钱进来太多，我就进去了。这是政治模仿嘛，对不对？这是上帝给聪明智慧呢。我在搞政治模仿的时候有检查制度，他们都要看我的剧本。这句袂使讲，红笔给你讲掉；这句袂使吐掉；这句这句颠答袂使。我跟你讲，那个剧本送到那上面编审那里，下来都是红字一条一条的，你就要想办法补啊。时间给你5分钟啊。删掉了快一半，那你时间不够啊，所以我们要用智慧去补那个空。我在有检查制度之下，还让观众能发笑。我告诉你，不是我特别聪明啊，我是小读一点书，但是上帝给我聪明智慧，让我怎么运用。然后我在演艺圈，我也不搞7捻3，我也不，对不对啊？所以我的身体还算不错。为什么？因为我们的身体是上帝的殿，主耶稣住在我们里面。约翰福音最常讲的，你在我里面，我也在你里面，有主同在，身体不可以随便毁坏的，不可以啊！我反对女生去做什么医美，那都是不对的。韩剧我不看，都是假人在演，那都是假人，有什么好看的？只有妈妈是正常的，其他都不正常。啊，所以上帝给的都是最宝贵的，妈妈、爸爸给的最宝贵的，不要随便去动它，不可以的。所以我们做上帝的儿女，上帝会祝福你，只要你信靠他。说起来是很玄的事情啊，但是真的是这样，真正是这样。我也有失忆的时候，我后来去学腹语啊，我想说。媒体开放啊，哇！那100间电视台呢，这若无来学一寡撇步，要哪会使？我都唔知倒一条筋无拄好，啊，就走去国外去讲学巴肚讲话。我想讲，我转来就要来赚大钱的嘛，对吧？1分钟1万，起码1分钟要10万啊。结果人算不如天算，我告诉你，学腹语到现在没有一个像样的 case， 没有一个。现在电视不要看真正的表演，台湾的电视是很堕落的，对吧？以前那些蓝的绿的在吵架还吵真的，现在都是吵假的。他们吵完就出去喝酒了，对不对？真的，我不骗你。我不好意思把那里面的黑幕真的告诉你。那电视上看什么？吴宗宪、沈玉琳，那都是那都不是正常的东西。真正会表演的都在家闲着，都在家闲着。真的，我不骗你，我不跟你骗。有本事的台湾艺人，拢在厝内，拢在休困。较早趁着有秀起来，好加知；若无秀起来，该害啊！我们还好，
我们没有花天酒地，在演艺圈我从来不搞3点式。哎呀，他们要到酒廊，他们要晚上要去怎么样，我都对不起哦，敬谢不敏。实在那是兄弟包党，不去不行，要给人家一点面子，那就去吧。胡瓜他们后来都了解，尽量延安哪要去创啥，伊就甲小亮哥讲，延安莫叫电下去，伊有一个外号你拢唔知，什么外号？伊是上帝的囝啊，所以我都不会找我去的。我现在身体还不错，然后我快70，我1个礼拜上3次篮球场，我还可以打全场的，还可以推传快攻啊！我三分线有时候准到自己会吓一跳的那种啊！我怎么一出手就进了啊？所以上帝祝福我们，我们会有很好的身体，会有很好的智慧啊！你看路加福音描写耶稣的童年。这个圣诞节读最多的就是路加福音第2章，对不对？前面讲在伯利恒的野地里啊，什么等等等等，最后讲耶稣的童年，然后最后说耶稣的智慧和身量，并上帝和人喜爱他的心怎么样，都一起增长。我们有智慧、身量，我大概没办法再长高了啊，但是我身体。耶稣的智慧和身量，比上帝和人喜爱他的心，上帝有欢喜你无？有介意你无？你四边的人有乐意跟你斗阵无？最重要，最重要。这爱求上帝教咱三家弟的，自然你就是光，你就是盐，人就是欢喜跟你斗阵做伙。所以我们在作为基督徒的这一条路上。其实我爸爸是不喜欢我们搞什么表演的啦。我爸爸一直主头甲尾的反对。哎呀，我那时候在读电影啊，我一个弟弟邓志浩，在没唱歌之前他画画，一大早天一亮就出去写生，大年初一也不例外。我一个小弟在干嘛呢？在跟人家学发型设计啊，叫做 hair design。那时候不叫理发厅，叫发廊，开始叫发廊的年代。哎呀，有一天放假，我们3个人陪爸爸吃饭，吃着吃着，我爸爸忽然间仰天长叹：“哎呀，我们家什么都有。”就把筷子放下来了。我这一听，爸爸叹了个大气，穿大盔讲一句讲，咱家什么拢有，这什么意思？我那2个弟弟反应慢，还在扒着饭，我说停，动嘞，爸爸，你拄则讲迄句什么意思？我爸爸说，在广东的老家，最没出息的3样都在我家。哎呀，搞戏的、画画的、剃头的，没有一个好听的。我们演电影，他叫搞戏的，人家写生，他叫画画，人家是他叫剃头没一个好听的。后来我红起来，90年代。有一天从菜场买菜回来，气得不得了，菜啪丢在饭桌上，气又出力，家人告我说老先生，谁欺负你？那卖菜的太过分了。我说想那过分，我替你找公道，你们讲我听。哎呦，那卖菜进来给他们讲，先生，你是不是邓志宏的爸爸？是啊，你怎么知道？哎呦，你长得很像他听袂落，伊是我生，伊生我，乃我生伊。转来气噗噗，气又出力。我说爸爸，你都无看电视嘛？我电视已经穿到抓袂掉啊！人逐天看电视，9点时搞的准开的看我，你拢无看，你唔知影对吧？安尼后来他才知道，天啊，我外面有名号他去参加同乡会。人家说：“哎呀，老党啊，不得了啊，你個仔叻仔嚟㗎！哎呀，他們講廣東話，你兒子了不起啊，什麼官都當了。哎呀，總統也演，立委也當，部長也是他。每天演一個，他好厲害不得了。這麼回事兒。我在講我的婚姻，也是上帝的帶領。他說講65歲結婚，我告訴你，我老婆是佛光山的，哎呀。”迄當時該熟悉男生跟女生心裡面有沒有喜歡對方，其實很容易就知道了，對吧？女生跟你講話，那個
语气会改变，会柔软或者会怎么样？你去听啊，单身的注意听啊，听女生给你的反应。她如果跟别人讲话是一个调调，跟你不一样的时候，你要注意了，她会喜欢你的。然后你跟别的女生讲话是一个调调，你跟她讲调调不一样，那你喜欢她。那我跟我老婆，我们互相真的感觉到是会喜欢，但是糟糕了。我礼拜爱去聚会，伊礼拜去发会，这两会都无同，这是免啊调做伙，总袂使我礼拜要去见耶稣，伊要去见星云，这就差种呢，这边伊对吧？然后就讲到信仰，阮这是独一无二的真神，哇，伊就听袂落，是安怎？恁就独一无二，阮这就讲袂落，就冤家嘛，对，冤家祈祷上帝。主啊，你开的头，你要负责，你要负责，对啊，你要负责。我是，我爸爸妈妈拢无伫啊，我定定讲，阮爸爸耶和华，阮爸爸耶和华啊，阮爸爸毋是王永庆，阮爸爸是耶和华，是看恁爸爸较厉害，还是阮爸爸较厉害？来变看卖，来试看卖。主啊，你开头，安尼你来收尾，然后3年也没有联络。也不互相那个，忽然间有一天打电话给我，我一听就是他的声音嘛。哎呀，你过得怎么样啊？还好啦，托你的福。我告诉你一个事情，什么时候有什么指教？我信耶稣了。安怎？你信耶稣？对呀，我受洗了。受洗？哎呦，不要蒙我，我心里有一个大问号。我在教会那么久了，什么会没待过，什么聚会没看过？你告诉我你在哪个教会哪里受洗？你不要乱七八糟的人都不算。他一讲，哎呦，听起来只是那么回事啊！后来我们就见面了，然后就发展得很快。我把他带去见孙老岳，见孙叔叔。孙叔叔说：“哎呦，我跟你讲，你现在是传福音的人，你不可以没有名分啊！赶紧带他去登记。”我也没结过婚，我哪知道什么叫登记啊？我说叔叔，会去登记，然后我们要行婚礼，不，赶紧先登记，后面行婚礼无所谓的，先登记啊，在人家后悔之前赶紧登记啊！你谁呀？你人家不嫌你都不错了，你嫌人家，赶紧登记，赶紧登记。我就这样就去登记了。那年3年前的5月份，我们去登记，双十节10月10号在大稻埕长老会行婚礼啊。所以我告诉你很奇怪，这都是上帝的恩典。我们今天在数算他的恩典呢。咱来算小。我当进前，差不多6当进前，有一个长老会的弟兄。他叫廖伟成传道，他结婚就是在大稻埕。我呢去观礼，我坐在大稻埕教会说：“主啊，这礼拜等那家碎了，那是一个古老的建筑，对吧？那是古迹。”我当时我告诉你，我是随便说，但是也不能说随便，就是脱口而出：“主啊，如果有一天要结婚，我要在这里行婚礼。”我那时候跟大稻埕一点关系没有啊。后来大稻埕的谢大卫牧师找我去站他的主日讲台，我就跟他们熟了嘛。后来我要结婚，我打电话给谢牧师，我要结婚啊！你要结婚啊？恭喜哦！安尼礼拜堂来叫我用呢，讲好啊，求之不得啊！哇，我就那里行婚礼。上帝是不是我爸爸？绝对是的嘛，对不对？绝对是我爸爸。65岁才来结婚，我结婚是足侪人伫涂骹咧找目镜咧跌破眼镜啊，满地找牙。我有一个好朋友叫余光，我都觉得你就一个人光杆到底啊，怎么你要结婚了？吓死人啊！就是上帝的恩典，上帝的恩典，我结婚了啊。我爸爸要走的时候，他还不放心。我长老去看他，我让他们聊天，我在外头，出来跟我说：“你爸爸不放心你。”我说：“奇怪，我有什么好不放心的？应该不至于不放心我。不，你没成家哦，无娶某就是无当大人嘛。安尼我在我爸爸的床前，我跟他讲：爸爸，
我在跟他摇耳朵，癌末的病人啊，我在他的床前跟他说：“爸爸，我会结婚，我不是独身主义者，我只是运气不好。你放心，我会结婚。”哦，他笑一笑，3天后就走了。2003年我爸爸走，2015年我结婚，中间又隔12年。我想起《生命记》那里啊，就我们的人的一生，像我在演艺圈40年啊，我从外面学了腹语回来，到了2007年，我闷得不得了。2007年，我赫然发现我不用报税，各位，我没报税，因为啥？拢没收入嘛，是报什么税？我那一整年没有半毛钱的收入，没有一通电话是叫我去工作的，没有。那个时候正好是我遇见孙老岳，碰到孙岳叔叔，他就劝我，我告诉你，不要难过，上帝有上帝的意思，你总有一天会明白的。我明白什么呀？我告诉你，我人生最后20年最快乐，我不拍戏，我人生后面做公益最快乐。你都唱高调，你金马奖也拿了，对不对？男主角也当了，钱也不少，是吧？你现在说叫我们比较想开，啊，我想不开，我到现在小金人还挂在这，我还没拿金像奖，啊。刚开始听不下去，但是真的是这样。你看茂博、严凯泰，我跟他有一面之缘。1998年，玉龙在3义场买个，就是请我去拍摄1分钟1万，真正1分钟1万，提20万。哦，那个少主中心，那个 Sefiro 的车卖到好到不行，30几岁，哇，意气风发，踌躇满志。结果呢，54岁结束。他有多少？4000亿，弟兄姊妹们，4000亿是什么概念？4000亿输我口袋4000块。他不在了，我还在，对不对？4000亿想要怎？没命，我有4000块尔，我较啉的总庆安尼尔，对不？所以人生输赢就伫遮，爸爸是耶和华，绝对赢的，袂输啊，输嘛是一时的。林书豪也是一样。你看他那几场球，有多少人信耶稣？他现在好像不太得意，放心吧，主会与他同在。我到现在也是，哎呀，我每天晚上跟我老婆一起祷告，放心吧，爸爸是耶和华，不用发愁。我有时候也缺钱呢，我也是缺钱。我跟你讲一个事情，哎呀，我有一天也是人家主日2场要交给我，台北一个教会主日2场，我就去，出门的时候。我就对着天空，蔚蓝的天空，哎呀，晴空万里啊！然后我就讲了，头家啊，没钱呢，我老弟啊没钱，我头家没钱，头家也好花啊，我没钱。然后就去台北，2场讲完之后，我告诉你发生一个事儿，我带着光碟片去，光碟片我卖台北都卖300，台北人有钱，不要对他们太客气，是吧？结果。一个姊妹跑来找我，弟兄啊，你的那个光碟片没有了，卖完了。我说对不起，我带的不多，只有30个。他说那不行啊，我说那你要多少嘛？我下回或者是怎么样，我寄给你。他问题是我要300片啊，你要300片，你要那么多干什么？哎，我受洗半年，他受洗半年，今天是我听到最感动的一次。上帝在我耳边告诉我，买弟兄的光碟片，买来传福音，给亲朋好友们看，要300片，300片乘300是多少钱？9万块啊！我说你要那么多啊？啊，对呀。我说不要吧，9万太多了，你给我7万。我还是给你300片，你给我7万，不行，不能打折扣，是上帝的感动，怎么可以打折扣呢？没关系，林书豪的号码7号，完全数7，可以了。好，那就给7，加上教会给我的。我告诉你，那天回家身上揣了快9万块钱呢。有谁出去讲道
啊，一个上午拿9万块钱回家的，请问牧师，你拿过最多拿多少？我爸爸有甲我照顾我干那出门讲，头家我无钱，迄中昼我摕共要9万块回来厝里，足恐怖的。上帝有当时啊，伊咧引出你也想袂到，足侪拢想袂到。人算就不如他算，人算不如天算，你知道吗？哎呀，我有的时候去教会去跟他们讲道，一大早一去9点多，哇！一看教会才只有20-30个人，哦，恁种啊叫我安尼尔，嘿啊，阮就总勤安尼20-30个，哎哟，稀咧咧，啊，佫寒甲安尼，啊，安尼嘛是好好啊讲，莫讲看人少，凊彩要讲好好咧，安不应该，哦，好好啊讲煞，哦，等我去教会拢无咧讲钱的，哎哟，下礼要安怎包啊？免，上帝的准备，哦，感谢主，感谢主。哎呀，回家的路上，那信封一打开，哎呦，15,000块呢！哦，足济嘛！20-30人的教会呢，15,000块，因是会拜托的，迄奉献爱奉献偌久啊？啊！我拿了15000块回到一人之家，我那时候在聚会，碰到孙越的老婆叫孙妈妈。我说孙妈妈，你知道我早上主日去站讲台拿了多少钱呢？啊，你拿多少钱？我说拿了他们给我15000。妈妈一听，哎呦，他们太过分了，他们破坏行情，他们怎么可以这样子？我们孙老岳去才2000，你怎么可以拿这么多？哇！我说你别着急，晚上请你吃饭，当然要请你，当然要吃你的饭啊！你是财主，你不要叫我财主不能进天国，是吧？我马上告诉孙老岳，晚上吃你的饭啊！你都想不到的。哇！有一次我去个教会一个聚会，帮台下3000人，哇，不得了！哇，这虽然无甲因讲钱，但是这大卡3000个安透动的嘛，社内透动的嘛，对不？这哪有可能伤少？等于伫路的遐拍几一罐，哇，1500块，啊，然后为无够坐车钱，哇，坐高铁无够，哇，那安尼没有关系，一切都在主的掌握之下。他会给你满满的恩典，这是一生一世的好处，对不对？128篇吧，大概在4篇。哎呀，凡敬畏耶和华、遵守他道的，都要蒙福。你吃你劳碌所得，对吧？你要蒙福。你的妻子在你的内室，像什么？结实累累的葡萄树。你的儿女围绕在你的桌前，像青橄榄栽子。愿耶和华赐你平安。你要看到你儿女的儿女，那后面那句话很重要。你要看到你儿女的儿女，儿女的儿女，你要看到要有一个条件是吧？你要等会修啊！你若早像袁凯泰安尼去报道，你看袂到呢。因囝才几岁，3、4岁呢。所以我们基督徒要长寿，在世长寿，孝顺父母。然后好好的做主的工，孙越跟我讲，你赶快传福音去，你给我传福音去。我说叔叔啊，也没人找我，我传什么福音啊？不，我帮你祷告，总有人找你。我每天晚上都在帮你祷告，你帮我祷告，那请你告诉我，你祷告的内容是什么？我祷告一个内容，那讲给我听。主啊，志宏一身本领，别让他早死，你要用他。啊，你阿伟一听鸡皮疙瘩就跳起来了，哎呦，这70、80岁老先生帮你祷告，这样祷法的，那这个后来真的有人找我传福音，我这些年下来做了不少上帝的工，这都是我该做的，因为我是逃兵，我现在是还福音的债，因为我本来要当牧师，我要当传道人，拐一个大弯以后，上帝用别的方式让你去传福音。把平安的福音当作预备走路的鞋穿在脚上，所以上帝给我的远远超过我所给他的，不成比例的。所以我希望我们在座的弟兄姊妹们，不管你年长也好，你年轻也好，就把你的生命交在耶稣基督的手上，你会在世得福长寿，你会看到你儿女的儿女啊。摩西走的时候120岁。咱即马拼好好啊，真正诶，好不？拢甲我食到100里，唔通先走，会使无？会使无？
啊，那拼了后啊，我也赶快100字啊，上少100字，扩大100字啊。你看《生命记》那里啊，耶和华怎么样？你们在旷野40年，我是怎么祝福你？即便你们不听我，我怎么祝福你？衣服没有穿破，鞋子没有穿坏。40年在旷野了，以色列人，衣服没穿破，鞋子没穿坏。我现在身体没有坏，啊，我做人的品格没有说多好，但是总在基督的保守里面。上帝会祝福我们，啊，愿今天早上我所说的每一句都能够啊成为主的祝福，愿他悦纳我们今天早上的聚会。那接下来我应该要唱一首歌好吗？好，可以，那就顺便做一个见证。我今年的9月13号，我不是开40周年的一个演唱会吗？他们说：“邓老师，我们知道你很会模仿，你也会腹语，我不知道你会唱歌。”我说：“对不起，我唱歌你还没出生啊。”我告诉你，我从5月开始卖票。卖不动啊！那票一点票房都不动，拢袂叮当，阿娘话拢袂叮当，啊！一直到了后来，我跟我老婆上阿里山去了。8月初我看了一下票房，卖200多张，1200个位置，我才卖200多张，那是很难看的。那根本就干脆把钱发还给人家，别折腾了，是吧？我们上阿里山去轻松一下吧。那个阿里山那个好朋友就跟我讲了，我告诉你，上帝有时候派天使天军来帮你，他不一定让基督徒帮你，不一定是的，外邦他也找人帮你，哎呀，这个是很厉害的。我跟你讲，我票卖不动嘛，那个朋友说，邓老师，我家己有一个做生意的，算企业家，无你该见面者，看伊会当安怎给你赞助者哦。哎呦！足侪人建议啦，去找某咪人，去找啥咪人，我会讲啦，去拢当现砍啦，第2天就拍拍屁股啊，就拢无呀。我说你这个朋友，他说哇，他光每年缴税就要缴上亿的，哇，光缴税缴上亿哦，哎呦，那生意做很大。那可是他说他要叫我从阿里山下来，在嘉义跟他一块吃饭，车程2个半小时。哎呦，我一听腿都软，吃完饭再上去又2个半小时。我就问我老婆说怎么办？这饭要吃吗？哎呀，事到如今，吃就吃吧。我们就好吧，那就吃。一去，那个人看起来还蛮有 sense 的。恁拢唱什么歌？我说拍谁？老欧拢唱老歌啊，我都唱老歌。那我说也有一些创作的东西了，我们也写了一些歌。你创作的歌可以给我听听看吗？我们创作的歌，我们那条歌叫做《阿母的青春》啦，台语的。我台语的好啊，唱我听看卖。唱我一听。自从踏入婚姻的大门，这是讲妈妈讲妈妈。阿母的青春，自从踏入婚姻的大门。阿母，你从来毋捌为家己来打算。查某人啊，若留手会柔软，枝叶才袂互风雨来拍断。做事的时间比日头还较长，人生的脚步啊，嘛得小看小困。心事来等候天边的彩云，夕阳是你的胭脂水粉。阿母啊，你讲人老了，莫阁计较褪色的青春。阿母啊，你讲人老了，着爱愈活愈灵魂，着爱愈活，着爱愈活，愈活愈灵魂。阿母的青春。哇，一个唱煞尔。邓老师，你最贵的票多少？1550张。
钱哦，买50张呢啊，你阿伟，然后还有吗？哦，还有啊。等我唱完第2首，再50张，啪了100张，哇！那他把剩下的1500全买了。回家的路上，我老婆说：“老公，上帝出手啦！”我说：“是，但是不要高兴太早，他搞不好一觉醒来反悔啊，钱还没记我们的账，不算数啊！你看我们这小信的人，信心都不够，还在打问号。第2天下午，我在阿里山喝下午茶，啪，制作人打了一个 line， 邓老师，有人刷卡刷掉100张，哦，真买了，我就回他一个 line， 上帝出手了。他那个没信耶稣的，竟然回我说：“感谢上帝。”就是这样，就是这样。他买掉100张，我还有很多张，不是吗？很奇怪呢。买掉100张之后，早上起来第一件事，手机打开，哎呦，老公卖掉50张，不错，今天又有20张，不错，今天到最后，看他快刻满了，他快刻满了。我说嘛，我们从要开演唱会的头1天就跟上帝祷告说，观众不知道在哪里，主啊，你开的头，请你负责任，你给我们一个好的，我们不管怎么样看到你奇妙的大作为。上帝有没有做工？有嘛？凭我们，哎呀，谁来买票嘛，对不对？可是那天晚上刘芬达有去吗？好不好听？很好听。我们努力，很努力，对不对？我们在台上没有瞎混，我们很努力。然后，这个总是上帝的带领。那现在就来演腹语，好吗？看免钱的拢无人鼓出的，来，我要那个 stand， 我要 stand up，咱这个同学，以前伫学校拢真掂嘛，真爱唱歌，真爱背圣经，尾啊，佫去学拍鼓。我拄拄仔讲啊，伊这去来，安尼好。Testing 1 2 3 4 Testing Testing， 给我一杯水。水给我，喝水，喝水。我那嘴大吼。我若喙焦，我啉水也免啦，我啉就是你啉啊啦。有诶无诶差遐济。亲爱好朋友，大家好。5人去插我。因在咧想讲奇怪，你哪会晓讲话？对呀、哎呦，我现在看到台下不得了了，怎么样？每个人都是恶狠狠的看着你了，对，他们看我是有原因的啊，为什么呢？因为他们要看就是你说话的时候，安怎我嘴有叮当无啊？安尼哦，哇，这是什么啊？这就是我能用肚子说话嘛。现在我说话，我是声音给我自己，你张口的时候，我把声音给你啊。有影哦，哎呀，哎呦嗨咯，安怎？哎，我甲你斗阵遮久啊，今仔才知影安怎？我的声拢是你予我的，对啊。眼骨你万不离安怎？你若有3长2短，都5人替我讲话好啊！囡仔人开喙就无好话，我讲的事实啊。严凯泰的巧好啊，莫讲迄个，莫讲迄个，莫讲迄个。甲各位讲你什么名 ？Ladies and gentlemen， 我叫 Austin。哦，拉英语的，对啊，爱拉英语啊，英语拉咧，一讲介绍就拢打鼓噜的。哦，你拢知影？我拄则想来，我拢有注意听。我安尼啊，我有个读句啊，我安尼。英语 Austin， 国语。小伙子，台语呢？少年呢？少年呢？今年几岁？拄好17岁啊！17岁，属5个17岁。
哦，寂寞的17岁，甲将是我对象啊！哦，安尼哦，莫着急，我65才结婚，你可怜呐！我想到可怜，乡啊娶某某啊，乡啊娶某某，某某也无要紧，做一人无某，你唔知啊！哦，五个才可怜呢，是安怎？后回死我人口啊！哇！唔是，这是教会你茫，这学袂讲话哦。阿公阿嬷遮济，你会较规矩诶。behave OK 啊，安尼哦，系啊，无礼貌，后回人无要甲恁请，无要紧啊，我也无遗憾啦，谁咧讲？各位有所不知啊，是安怎？哦，我拢做过钱诶啊，这你也好讲，我甲你斗阵遐久啊，做几落商场，我领着钱，同情诶较好啊。毋是啦，你诶钱对无？我是放伫银行，后摆你若大汉爱读书，你来即套。哦，我已经查过啊，安怎？5个会考做啊。好啦，今仔日若有社礼，算你诶。哼，教会外国偌济钱好啊？讲1分钟1万，好啊。好你家在安怎？你如果去做乐师，是安怎讲？乐师趁5只你莫安尼讲啦！牧师即马坐伫台骹，乐师倒一个，我一看就知影倒一个，就迄样迄个啊！你想哪知迄个牧师？可怜啊，趁5只，是安怎趁5只咩？生意路较清就迄事啊！真无礼貌你安尼。公生球啊！来，好好啊唱歌，好好啊唱，要来唱啥？你讲啊！哦，安尼哦，我来讲一个。Michael rose above the shore, Hallelujah. Michael rose above the shore, Hallelujah. Milk and honey is on the other side, oh Hallelujah. Milk and honey.He's on the other side, oh hallelujah！ 爱唱，安怎啦？唱好好，我拢无歌词啊！我较唱着哈利路亚，我会哈死哦！哈利路亚是上重要的一句，我互你唱，哦，你真计较，真计较。When I was just a little boy.I ask my mother, what will I do? Will I be handsome? Will I be rich? Hear what she said to me. Que sera, whatever will be. The future's not ours to see. Can sera, can sera.哇！你帮爱哦，我好神啊！一口气莫休遮长啦，我有会啊你啊，俗语讲了就好呀。安怎讲？俗话说得好，说什么呢？唱是一个少一个，好，行了，不要这么没礼貌了。今天很高兴跟大家在彰化的永福教会啊，那么这个往后还有很多的时间，希望我们有机会再来。后回过来哦，系啊，爱啊，你家己来就好啊。七早八早。吵起来，教会上无聊的所在，8点点，老是的。你小心，我回去啊，把你劈了就当柴烧了。我告诉你，你要让我抓狂的话，我可能啊，想那无可能。你拢靠我吃青的啊！快茶给夹去走，我可能啊！我是你的摇钱树啊！哇你看，这比起囝较食力。
好你家在安怎？恁囝是孙安祖哦，迄开济咧哦，迄开济咧哦，迄开济咧哦，卖，对啊，我有啥物个好？我也无食无啉，我用恁去学校对。我抓伫乡仔来，足有意思诶，是安怎？迄乡仔较真哦，毋捌甲我装潢过哈，乡仔着佫装潢啊，在遐我硬斗诶，安怎硬斗？热天无冷气啊，冬天无烧水，恁老师咧哇！好了，就这样吧啊！祝大家新年快乐，2019年身体健康，有主同在。谢谢。热烈掌声，上帝祝福今仔日所做大项。你有注意看到伊嘴咧讲话，甲无咧讲话无？但是拢有声吼，爱注意看伊的嘴。对于安尼40年的演艺生活，互咱感觉爱珍惜咱即马所拥有的，珍惜咱伫世间上帝所赐予你的日子甲福分。来，即马请咱三个来吟诗回应上帝的话。圣诗第593首，593首。拄着试炼灾的为你真艰苦，拄着试炼灾的为你真艰苦，直到累至失望，四面看无路，你所得的恩赐，逐项想来记。稳当满心感谢上帝大慈悲。这首歌是邓志宏指定要爱咱唱安尼哈，请大家起立来吟全首。我
请坐。这时，请咱准备心，三个来奉献，用奉献来回应上帝疼甲恩典。请咱起立，同齐来吟奉献的诗歌。请坐，报告甲介绍，请王牧师来报告甲介绍。大家平安。咱搁一摆甲郑秀和咱亲爱兄弟拍一个扑啊，说一个多谢咧，好唔好？逐个人下早起安尼了，敢有煞拍？咱后摆咱一年请伊来一摆，好唔好？安尼会当甲签落去啊袂？趁你也未后悔以前。等下咱即个礼拜三，咱好好啊来讨论这项代志哈。伫你也未后悔以前吼。今仔日咱嘛真欢喜，规个新的朋友伫咱的中间。杨雅慧姐咧，你伫倒位？视频遐的朋友 ，OK， 我们欢迎你哦嘿。是代代教授，吼，真欢喜你伫遮。民学的朋友佩萱来，我们欢迎你。佩萱，起立也嗨，好。所以边仔咱中华人吼。素贞的妈妈102岁，素贞姐妈妈，伫后壁，妈妈，我欢迎你哦，哇，102岁，素贞姐真忙伊妈妈会当随咧吼，咱感谢主，这个妈妈若出现哦，咱94岁，全去被他打败了吼。洪医师来，咱来拍一个扑啊，这样。这个志勇兄，你要小心，你手甲压落去吼。伊的才艺足多，你会被他打倒了。这个洪医师有啊，最先无啥要做，拢伫咧唱歌，到处他妈伫咧传达欢笑给整个社区哈。毋知还有新的朋友伫咱的中间无 ？OK， 咱即个叫新的朋友伫遮，这个妈妈。来，咱请伊起来，欢迎你哦嘿！呀，这个妈妈，阮逐礼拜拢伫遮，欢迎你来哦
呀，毋知还佫有无？好啊，咱来唱一个歌咧，互相请安，握一个手，至少你要握10个人的手吼。伫耶稣来，咱拢做一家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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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煞无啥物人甲迄个主工车唱哈？要永永远远的耶稣来，咱拢做一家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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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伟大的高永永远远的耶稣来。欢迎你三甲分享上帝的听吼今仔日请坐。正月初一，咱办公室休困一日。拜六暗时，咱召开正月份的小会，请小会员准备所有的事类。后礼拜日，咱要长老执事甲团契会长上任，所有的这上任的人员请批判心常常对主说：“我在这里，主啊，请你差遣我。”因为咱的人生很快就过去了，到底咱要留什么予主来修行？这个是你我咱大家人的课题。1月27号，我们召开会员合会。请各部门拢准备咱的资料，跟送到办公室。正月13，咱中执会。拜三暗暝祈祷查经会，咱会到3月才开始吼，这请注意。然后咱团契，各团契准备60周年这资料，那。也无完整的请赶紧吼，咱的时间已经到了吼。然后教界的消息，才有真侪训练会请有关的人，特别我要邀请所有的年轻人，可以的话，尽早在年轻的时候，赶快接受一些属灵的训练，对你的一生所要走的路径会有很大的帮助。所以在综合性的训练。请大家把握机会。金陵协会的事工，请咱用参与来替因祈祷，那会当我呢来做一寡义工，好无？1年就要过去了，再过2天，愿上帝让我们真的有时候能够静下来数算一下，上帝的恩典、上帝的带领、上帝的爱，在我们。过去1年当中，我们可以用什么来回报他？能够只成为一个祈求者，然后领受者，然后一生，咱唔免为着主做什么吗？我想，互人的比别人提较有福气，这是咱信仰的领受。请咱为着咱大家庭的内面有人身体病痛、年老、欠安三体祈祷，拍一个电话甲伊请安。OK， 伫主的内面，祝你新年快乐，上帝赐福你甲你的家。这个遮什么人等下若落去吼？志勇兄今仔日敢若带20袋来，伊拄则讲台北人小可经济收入较好一寡，台北遐伊伫。互人300块，今日来到咱永福，才互咱200块尔，才20袋尔，我讲20袋你太有够啦，我讲袂使，伊讲我袂使加低，我若加低，人讲我走来永福教会来敛财，
所以咱感谢大家人用伊的才情伫咧服侍，伫咧传播福音，这是原主感纳志勇兄一世人嘛感纳你甲我，希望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把握我们自己的生命，发挥亮光，发挥爱来服务，来见证。以上报告对象。多谢牧师。即摆咱来吟索美田的圣诗，圣诗第645首，咱就来吟诗。咱就来吟诗，吟诗学了主上帝。咱就来吟诗，吟诗学了主上帝。着出大欢喜的声，着出大欢喜的声。学了拯救咱的石盘，学了拯救咱的石盘。咱三甲到主的面前，咱三甲到主的面前，感谢恩典，感谢恩典，请咱起立，同齐来吟诗。吟诗煞，请王牧师祝祷。上帝百姓，恁就要欢欢喜喜对遮受册出去，诚侪一群恶落上帝的子民，诚侪会当伫即世间陪伴需要鼓励孤独者，互所有的人会当看见恁的光来就近上帝的光。但愿上帝施恩赐福，保守你甲你一家，领受2019年新的恩典。行伫搁较新、搁较丰富的路径，三位一体上帝甲你三甲同行，对即时到永世大不尽，阿免。上帝赐福保守你。